来到这场讲座的学员们，他们可以从2位讲师可以得到什么样的收获吗？我先让志忠老师先讲。你真的可以有一个时间点是跟自己以及跟伙伴一起讨论，原来我在2025年有做了这件事情。很多人会有一个问题是，我觉得我今年都没有做什么事情，我需要复盘吗？其实你每一个选择的小事都有可能成为你未来成长的一件大事。你会知道，其实原来你不简单。第二个，你会知道原来你有很多的可能，在未来的一年，我们会让你知道你现在复盘的是你当下回顾，那你现在做的准备是为了你明年在做的事情，然后你后年会看到你想要的样子。千轩，我参加这场讲座，你会带给学员什么样的资讯，或者是他会得到什么样的收获？延续志忠老师所带大家梳理出来的内容，这些内容其实都是文字。那我会再带大家做一个图像化的整理过程，我会给大家一个模板，把这些整理过后的东西用图像化的方式做出一个属于自己的2026的目标，让你可以带回去。即便可能最后没有走到，但至少你知道你有曾经做过这个目标的设定。所以你会带着学员在现场画画？对。因为我有学过吸引力法则，那个老师都会叫我们画一个梦想版，能帮助我们在脑中可以具象化、显化能量，其实是更强的。但是对于画画白痴的大师兄也可以参加嘛？完全没有问题。画画这件事情，蛮多是因为社会的影响，所以导致大家不敢去做。但其实你只要拿起画笔，就可以画得比你预想的还要好。透过引导，然后慢慢让大家打破我不会画画的框架。